听得懂，谢谢师傅。师傅有一个问题是，如果一个人走路都没有声音的，从玄学上来讲有什么道理吗？这个人第一非常小心谨慎，第二这个人鬼得很。哦。鬼走路没声音的，飘的。对。听懂吗？这个人如果当当当走路很响的，这个人是自我膨胀。所以从一个人走路你都能够看出来这个人的性格的呀。对对。你看看有些女人风骚的不得了，走起来鹅形压步的呀。对。听懂了吗？听得懂。你走着一个女人走出去的，拱拱拱，不是男人性格啊。你一个女人走路很注意别人观察她的，这个人是不是自恋狂啊？对。你还想听下去？我可以给你讲2个小时。好的，谢谢师傅。以后等了你变老太婆的时候，我讲那个你听听。那就是经常喜欢照镜子，也是自恋狂。经常喜欢照镜子，就是太在乎别人对他的感受了，不叫自恋狂啊。是的。对不对啊？你举个简单例子，你整天是担心别人看了你这里难看那里难看，你把自己脸上一个痘痘弄得嘞。师傅过去就是我碰到很多人跟我讲话，把自己手遮住自己脸这一个部分。你看看我说你手遮什么，一拿出来我反而注意你这个痘痘了，本来你就这么出来我都不注意你这个痘痘的。你说是不是啊？对对对。神经啊，痘痘嘛长痘痘也是很正常的呀。对。谢谢师傅，